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8月18号星期日，在这个香港应该是创造了历史性的辉煌。没有警察，没有港警，没有警察就没有暴力。我们在节目中基本都是这么陈述的。今天在香港，从6月9号之后出现的一切暴力的行为，警察在我眼睛里98%、99%都是警察自己一手造成的，是警察背后的势力要他这么做的。没有警察就没有暴力，在今天的香港是个金科玉律。我个人就这句话，如果你香港警察不承认、不接受我的说法，你可以说谴责我，你谴责我得有一个基础。你要独立调查在过去时间里面的你自己的所作所为。如果你做不到独立调查，那香港警察就是今天香港动荡的罪恶之源。没有暴力，只有暴政。7月1号进入立法会的朋友们打出了这个标语。暴政的概念在我眼睛里就觉得完全在讲述了今天香港政府是中共政权在香港的代言人跟他的延续，是他的崽子，所以生命的品质是类同的，是一样的。而暴力的本身跟香港警察的这种相互之间的关系，在8月18号香港历史性大集会的过程中表现得淋漓尽致。8月18号民政公布170万人参加了流水式集会。这是苹果日报用这种 timeline 来演示整个一天的活动。他申请大游行，警察绝杀大游行。他怕造出声势，他不许游行，只许集会。其实在我当时的想法，我觉得这挺难的，我也想不出来他该怎么办。结果确实是一种天意。流水式集会，人们不在集会场停留，把维园作为集会的中心场地，但是集会的人可以自由进出，对不对？所以它就变成了流水式集会，围绕着维园各个街区，人潮汹涌。进入维园，从另外一个口出去，你不能说它不对吧？挤爆了以维园中心的整个港岛，所有街区全是人，你没招了，对不对？我集会，人家走了，那你要允许人走啊。从下午2点一直到晚上9点钟宣布大会结束。宣布大会结束，那他讲说是因为这个音响的问题，音响是租的，那租赁的公司呢到时间就得收音响了，就没办法。所以很显然，作为组织者，他也没有能力去知道有多少人参加。大数据的预测说最高，他说80万有可能，最高145万。但实际呢，他认为有170万。可是呢，这种方式从来没有过，所以在他技术，在我个人的节目背后呢，跟住了很多香港朋友在当地参加活动，几乎所有人都说，涛哥不止170万区了，肯定200万以上，绝不输给6月16号。有一个朋友讲说，我挤在铜锣湾。这是他附近的街区，我挤在铜锣湾2个半小时，我就没挪了这窝，我没动混，我动混不了，我进不去，我出不来。另外一个人，挺遗憾的，他在这个距离大概维园里面大概不到1公里，给他堵在3小时，堵在车站上。他说我实在无奈了，因为下着大雨。他说我实在无奈了，我就回家了。我实在他说但是当我回了家，我扭脸再一看，他说我一看涛哥节目，他说我实在太后悔了。
他认为自己没有参与，其实我个人不这么认为。他出来了，站在了其中的一部分，因为他走不动，那就是集会的现场，整个香港岛完全被挤爆，没有碎一块玻璃，没有打破任何一个人没有指甲盖给弄破的，没有任何冲突，什么都没有。在集会的现场，有一小小子打着中共国旗去了，小小子穿着红背心儿，就是这个福建人穿的那个。哎，一群学生拿着电脑给他放六四镇压。六四镇压的时候，这傻东西还没出生呢。那傻东西看完六四镇压，把旗子一扭，他走了。比较一个有名的就是一辆救护车穿过的时候呢，人群完全打开，过去之后又合上。这个镜头在7月1号出现过，在7月1号出现过。那在我个人的眼睛里，我个人感觉就是一种回归了，就是说，再次展现出它叫红海之象，红海分水的概念。红海分水的概念是摩西带领犹太人走出埃及，那是与神同行的故事。香港人现在走到了与神同行的概念，用枪炮用利益的人根本读不懂。大家可以看到下大暴雨，人人都打伞，客观的环境促成了8月18号的故事，是5年前雨伞运动2014年无伞运动的回归。雨伞运动的回归，一切都去应对习近平方得始终这句话。整个港岛被雨伞遮盖，来抵挡呢透天的大雨。而透天的大雨在1997年6月30号的深夜，大磅礴大雨，天漏了。这个推背图第43图有朋友贴上了，我个人觉得比较贴谱，时间的原因，他有一句话叫黑兔坠入青龙潭，大概是看不懂。那后来有另外一个人解释，就是说黑兔讲的其实是香港，香港。那如果是讲的是香港，他讲整个港岛是个兔子，香港岛是个兔子，黑呢是雨，那香港是下雨的，那昨天是下雨的，所以昨天我在看那个时候，有朋友去贴这个推背图的43图。黑兔进入青龙潭，在当年的雨伞运动的时候，9月13号是14号，香港一个古庙的一个旗杆，左青龙右白虎，青龙的旗杆从根上折了。那习近平在整个过程中自此沉默是金，一句话都不说，任曾庆红、江泽民的势力对他的借助香港的概念进行打压，整死他了。王岐山帮助他，那一头打香港，他就杀人。应该徐才厚他们都是前后那段时间完蛋了，包括周永康，所以那一头他就王岐山帮着他整，习近平闷头不说话。那时候王沪宁根本还不太敢露头呢。所以这就是当时的场面，黑兔坠入不一定全对啊，大概意思，黑兔坠入青龙潭，就是今天的香港跌入了今天习近平控制之手。青龙的另外一条意思，共产党是龙啊，是个红龙，不是个金龙，但是他习近平又是属蛇的，蛇打7寸，给我的感触是相当深刻的。BBC 再现大规模反送中集会，坚持落实5大诉求，特别要求与警队相关的官员，包括保安局长李家超和警务处长卢伟聪
问责下台。港府曾经发表声明说，针对警方的口号集会表示遗憾。他其实是香港集会是针对于张晓明的说法，叫什么指黑什么指恶法治，他用了很怪的词。结果集会的人呢就把黑和警加入了这个成语里面，一加就是整个集会是反对黑警，反对恶势力。集会的原因的4大因素的促成，第一个，少女被眼睛被打坏了，到现在没有证明，我不知道是不是会失明，没有看到更新的说法，这是最大的促进因素。国泰航空的 CEO 被中共压迫，从而辞职。中共问他要国泰航空公司参加所有抗暴的，就是抗议活动的人的名单。那这个人叫何镐，牛镐的镐，英国人，他给上面递的名单写上他自己的名字。相当，这是英国人的，这是正常人的做法，所以被迫辞职。而中共呢，张晓明用武警屯在深圳作为一种威慑，这是第3个因素。那第4个因素，李嘉诚的黄台之瓜何堪再摘，因果由国，法治香港。因为内容太多了，大家只能感受其中的味道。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